今天我们来做蒜香肉末四季豆。四季豆去头尾，太长的可以折成两段。夏天的四季豆比较嫩，基本上不用去筋。四季豆质地粗硬，热炒需要较长时间才能熟透，而且在炒制过程中因为体质氧化而变黑，破坏卖相，所以我们采用过热油的方法来保持四季豆翠绿的色泽。四季豆冲洗干净后，尽量在烹调前把水晾干。准备四个蒜头，切成蒜末备用。热锅冷油，当油温七成热时，放入晾干的四季豆。大约炸30秒左右，看到四季豆表面起皱，就可以起锅了。锅中留底油，放入蒜末煸炒，加入肉末，继续煸炒。加入一小勺料酒去腥。再加入一小勺的生抽来提味儿。当肉末开始变色时，加入炸好的四季豆，再加上2大匙的蚝油，翻炒片刻就可以出锅了。高温油炸过的四季豆，因为表面的快速脱水，不仅封锁了内部的水分，表皮也可以更好的吸收蒜香、肉香以及调料的味道，颜色得到了固定，真正的做到了色香味俱全，让您的食欲大开。用心做菜，用心生活，这就是扬州姑娘。